人生就这样，有聚有散。加油，我们大家一起加油，一起加油。我是两百十六号，别挂电话，别闹，别闹，我们一起，我们一起，我也开心啊，加油。萨巴迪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雅，来自老挝家道四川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雅的婆婆。我们现在就帮我的公公整理行李箱，明天呢我爸爸要出去上班了，妈跟爸爸说不要去了。哎呀，我就是喊他不要去了，不要去了。爸爸在这啥子，又在装啥子？他今天忙了一天的。好，没有爸爸。你了你。明天上班。你是不是把这个密码搞忘了？嗯。这是什么？书。秘书。爸爸。哎。准备完了吗？东西。没有什么特别准备的，就带点那个随身用品吧。因为出去的时间比较长嘛。好。也在国外。好。这次出去呢，你妈妈是强烈反对。好。给你妈妈做了好长的思想工作，她才勉强同意。实际上她才现在都很不高兴啊。干嘛？哭得不要了就。但是也没办法嘛，这个就是说，在单位上了几十年班，现在单位需要，对吧？周青叶的母亲，青叶的婆婆吧，理解。没事，你要放心，我会照顾她的。就说我走了以后吧，就说你和你婆婆在家里面，还有现在你的母亲也过来了。你需要多操点心，多担待一点。其实我真的不想，就是你去上班，你该休息啊，是吧？还有吧，就是说孩子要小，黄俊浩又调皮。就你婆婆吧，就是给你在早上给你送去上学，下午去接。好，这个放心，你去上。把你的两个妈妈照顾好就行了。好，这个放心。你看吧，你妈妈都，你婆婆都流泪了。看妈妈都流眼泪了。我见到你还要今晚不把你拉了，我今晚不把你吐了，你我辛苦点嘛，咋办？没办法的，你先要就对这方面就在我们家呢，咱们单里先，哎，基本上习惯了，也融入了当地的生活，是吧？这样一来，你还有些事还操点心。孙子黄俊豪，把他们照顾好。当然相反，就是说，刚才我跟我就是给小雅说，就是把你那两个妈妈照顾好。对的，你来问了我们要亲人多少还是？肯定呀，我是家里面大了。我真的是就是看外里也是这样，一大家就拎着包酒去上班，我也心疼。又看你年纪也大，又拎着包酒，我也是真的。爸爸真的人生就这样，有聚有散。好，我也要加油，加油！我们大家一起加油，一起加油，一起努力，一起加油。好，我会加油。那爸，我明天送你吗？不用了，就明天吧，就打个车，直接到眉山东站去坐高铁，再坐高铁到那个双流机场就可以了。两点过的飞机。也不用转是吗？我可以送你啊。算了，太，因为家里的事儿太多了，对吧？你还有送黄娟去上学，你还有别的事情，还有就是你的妈妈也来了，哎，你多陪陪她，而且她刚刚过来，生活也不习惯，说话也听不懂，妈妈也刚过来，她也不习惯。我走了以后嘛，你在家里面就说要多多照顾一下，你的妈妈她。这边生活不习惯，要吃什么，你带着他到超市里面去买一点，给你自己做，好好的饭菜。这个你放心，放心好了，我会照顾妈妈和。哎，行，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，好。好，我相信你有这个能力。好。小雅，给你爸不是好好早点休息了，那明天后你就是早点起来。好，早点明天说。还没睡啊，爸爸。休息吧。哎，好，我先把这个，今天嘛，刚刚收到单位寄过来的电脑，我这哇，什么电脑啊？我电脑，我这正在装程序，把这个程序装好之后，我再休息。哇，我上个大学我都没用过这么好的电脑，你这个电脑特别好。
这电脑就是很普通的，一般。休息吧，那个明天早点。好，你休息吧，我把这个电脑装完了之后，把程序装完了。不，因为你明天早上很早就要出发了嘛，你要早点睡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好吗？爸爸说等一会儿。嗯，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还是的，一会儿早点子休息。你尽量忙忙多一起哟。你都舍不得爸爸上班呢，别哭了，我发呗，别哭了。阿姨，路上小心，阿姨辛苦了。没辛苦哈，朋友哈，阿姨去上班去了，你在家里面要听，婆婆的话，听妈妈的话，对不对？对。回家好好做作业，听奶奶的话，听到没有？知道了。不要哭了，好好做作业哈。好。拜拜。来抱一下。好。今天又背了双背包，准备去老挝。不是啊，我公公要准备去上班了，这帮公公把东西提下来。今天看婆婆一大脚就坐在那里哭，好心酸呀。嫂子跟你妈妈讲哈，好走了。好，这种就是好多话都发一段时间。就是你带她睡一晚上嘛，好对嘛，路上小心。至少三个月都牵着啊，好，对，是的，好，可以，是啊，来年好玩嘛，好玩了，好，就是有时间待待，就是我们乡下一晚子，看我们的，拜拜，好，走了。我公公出发去上班了，我婆婆呢就送到下面这里，然后她就不走出去，看她一直在流眼泪，我也是特别心酸啊。不容易。妈，哎，还在难过，不难过了。你爸爸走了，去了，没事。哎呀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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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老板呀，爸，哎，不懂还有那个，有那路那烂，有那地没干，路快，可路脚黄的。我是来，加油！哎呀，不回去再哭。我妈跟她说，不用哭，不要太难过，就跟着她一起，跟着我一起，跟她浩一起，还有大嫂儿大哥一起呢，就行了嘛，该开心心。婆婆说，哦好，婆婆都是这样的，公公去上班都要哭一场，不过过几天都好了。对哈，困劲就没啥劲的了。头了不用呗，要么用不少，要被哈个呢。就话靠劲，一滴出药，一滴热着嘞。哦，我怕不破，怕拉屎尿尿。